过两天呢，就跟我妈一起去一趟浙江哈，因为我妈回来这么久了，她说想我爸呢，所以呢，这次带她去玩一下。因为不是去打工嘛，所以带的东西不是很多，买了一点这个宝类肉，做一点我爸和我外公他们都比较喜欢吃的那个夹沙肉带过去，人肉杯。因为用快递的话，很有可能在路上会坏，所以人肉杯。这么大的两块肉，才20多块钱，12块一斤。来一丁点油，炒糖色，棕红色，并且冒大泡加水。先来煮肉，姜葱花椒，料酒，醪汁儿。烧开过后，用小火差不多煮半个小时就可以了。五花肉煮来差不多了，先露出来晾凉。肉稍有冷却后，用针。皮上面扎几下，等一下炸的时候它才不会爆那么凶。接下来另起锅，烧油稍微多一点，肉要给它炸一下。咱们为什么戴一个这个帽子，你们知不知道？因为炸的时候那个猪皮很容易爆，到时候把这外面扛下来，那就安全得很，随便怎么也不会炸到我们的脸上了。四成油温的时候，皮朝下给它炸，轻轻地把盖子扛起来，大约炸了个3分钟左右，翻上一面继续炸一下，捞出来，放入刚才煮入的这个原汤里面泡起就是了。入泡好之后就是这样子的，表皮超级多的这种皱字，颜色也是红亮红亮的，特别漂亮。入的话来切一下，看到没有？就这样子挨着挨着切夹刀片，就是第一刀不要切断，然后第二刀给它切断，普通话里面喊的双飞。它这个料哈、下的有一点窄，如果你俩着切的话，切两块有点宽，切三块又短了，所以就只能将就这样。夹沙肉的沙我就用了这种现成的，直接外面买就可以了，切成一片一片的，等一会儿包到里面方便点。要想甜，来点盐，糖色，给它上一个颜色，红亮一点好看。半转半转的，不然这个肉你蒸出来到时候就是逊白的，一点都不漂亮。拿一片这个肉，切开，中间夹一片沙进去就可以了。另起锅，水开过后下入淘洗好的糯米。糯米的话可以用冷水泡发8到12个小时，也可以像我今天这样子煮一下，把它煮透。糯米下锅过后用勺子这样子给它勾着，避免下面的粘锅啊。大约煮了5分钟左右哈，已经全部无白心了，这个时候就算可以了。记住一定不能有白心哈，有白心再蒸第二次是蒸不熟的。用漏瓢把米汤过滤掉，下入陈皮、红枣，来一点猪油，烘在下面才能够化。也可以用红糖，糖色，给它上一个颜色，漂亮一点。尤其是这种咔咔过过，要用糯米饭给它填完，蒸出来整个菜才饱满好看。装好碗后上蒸锅，这里还单独给老板蒸了一碗酒米饭。盖上盖子，上气后蒸1.5个小时。夹沙肉的时间蒸来差不多了，揭开盖子，颜色金灿灿的，看起来就非常的安逸。蒸好的夹沙肉让它冷却过后，放到冰箱急冻室里面。你看这里我们还蒸了一点烧白，等一会儿冻硬了之后就可以取出来，再拿去抽真空。两碗夹沙肉都已经冻得邦硬的了，用刀这下把它撬出来。翻过来后就是这个样子，看到没有，红亮亮的，特别特别的漂亮。等一会儿这样子把它拿去真空抽好就算可以了。多的呢咱们就不说了哈，这个夹沙肉呢对于更多的四川人来说真正的是一种情怀，喜欢吃的反正你就按照这个方法去做就是了。我是想念，咱们下期再见了，拜拜。